前几天呢，我准备去拔牙，拔完牙以后，后来第二天都什么事啥事都没了，哎，也没什么痛什么之类的，但牙一开的药根，我根本没去拿，也没啥事，但那，隔了一天了嘛，隔了一两天了嘛，突然昨天好像开始那牙齿有点不舒服的感觉了，然后呢，刚才一粒灵拍呀，感觉说三个飞碟在旋转的时候给我送能量了下来。也给我送那个，三颗牙齿的种子下来啊，让重新长牙齿。我排到这里的时候，突然想起来，那个昨天夜里啊，我梦见家里来了三个猫，三个一模一样的猫，其中第二个猫嘴里叼了一颗饼子，叼了以后，饼子也是在牙齿那边嘛。后来我就起来灵牌了，灵牌的时候说又来了三个飞碟，给我送能量过来。两个梦啊，这两个梦合起来，好像就是说来了三个飞碟，三个啊，因为我这边出了三个牙齿了嘛，来了三个飞碟，送能量下来，而且看到猫上面咬了一颗饼子，其实啊，同牙齿有关啊，咬在牙齿上。刚才告诉我说送牙齿同志。过来，好像这几个信息合起来的时候，就是要，三个飞碟给我送能量下来，再给我送三个牙齿种子下来，好像这个信息，这个时候我看到天上师傅了啊，也看到我日本妈妈了啊，他们两人就看着啊，说他们我天上的师傅和我日本妈妈，叫了飞碟给我送牙齿过来啊，所以。牙齿很重要，牙齿很重要啊，牙齿很重要，牙齿很重要。所以呢，那个，给我送牙齿过来啊。他说那个地方是牙齿清理过的啊。现在这边搁这种长起来啊。如果长了以后呢，啊，长了以后感觉没问题了以后呢，他就叫我，其他地方的牙齿，如果坏掉的也把它拔了啊，坏掉的把它拔了啊，坏掉的拔了，然后呢，那个帮我重新那个让牙齿长起来啊，重新长。牙齿长起来啊，然后那个，天上师傅也说啊，我这辈子的那个牙齿确实搞得不好啊，为什么搞得不好？他在那边就是要告诉我，要同人家不一样，要不一样，要随时就要知道自己同人家不一样，不一样的地方，那什么时候才能随时随地呢？就在牙齿上，给我动动脑筋啊，当然了，我临牌的时候，他也经常摸我牙齿的，现在我牙齿也坏了很多啊。好，那我知道了，那我先不要接着去。检查牙齿啊，我现在观察一下子啊，如果真的有牙齿长起来的话，那，慢慢长起来的话啊，那我就用不着，马上再去植牙去了啊，心里数了啊，哦，好，好，知道了啊，好，知道了啊，再见啊，再见啊。